欢迎收看老挝新闻。今天是2026年5月13日，星期三，佛历6月下12，万象多云，26到35摄氏度。今天的主要内容有外汇牌价、股市行情、黄金报价、燃油价格以及时事要闻。首先来关注外汇。根据老挝外贸银行最新公布的今日外汇价格，美元的银行买入价为21753基普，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5基普，涨幅 0.02%。泰铢的银行买入价为673.51基普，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 0.25 基普，涨幅 0.04%。人民币的银行买入价为3204基普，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2基普，涨幅 0.06%。再来关注股市行情。昨日老挝证券交易所大盘呈现小幅震荡上行的态势，综合指数报收于 1327.79 点，较前一交易日微涨 1.25 点，涨幅为 0.09%， 全天成交总量为711600股，总成交额约为 11.65 亿基普。昨日市场上涨个股数量较多，其中萨瓦尼表现最为强劲，股价大幅上涨70基普，收于2870基普。此外，老挝农业上涨20基普，浦西开发、马哈腾以及万象中心各上涨10基普，也均有亮眼表现，部分权重股出现小幅回调。老挝电力与老挝石油均下跌10基普，中老证券紧随其后，微跌5基普。市场成交量最大的外贸银行成交近30万股，昨日表现平稳，收盘价维持在2280基普。老挝水泥、东盟租赁以及联合发展银行同样以平盘报收。尽管权重股如老挝电力有所下滑，但在萨瓦尼和老挝农业等个股的带动下，大盘成功守住红盘。外贸银行的高交易量显示出市场流动性依然集中在头部蓝筹，整体投资情绪保持温和乐观。接着关注黄金价格。根据老挝黄金银行最新公布的价格，重量为1铢的黄金金条，每根售价是5145万9千基普，较上一次报价下跌10万2千基普，跌幅 0.2%。然后关注今天的万象油价。今天万象市各家油站执行5月6日老挝工贸部公布的燃油价格，柴油每升37390基普，普通汽油每升34510基普。接下来一起关注时事要闻。1. 南部省份研讨性别平等行动计划。5月12日，国家妇女儿童进步委员会通过线上形式，组织占巴塞、沙拉湾、色贡和阿达颇4个省研讨第5个国家性别平等5年行动计划及第3个预防和消除对妇女暴力国家5年行动计划草案。会议回顾了2021到2025年行动计划的成效，强调老挝女性参政水平显著提高，女性部长比例从2020年的 11.1% 增至2025年的 17.6%。各省代表就新一阶段的法律完善、数据库建设及宣传工作提出建议，旨在进一步推动性别平等并保障妇女权益。2. 占巴塞省委书记访问越南岘港并慰问留学生。近日，占巴塞省委书记阿伦塞孙纳拉率团访问越南岘港，推动两地合作备忘录落实，重点加强体育技术合作，以备战2028年老挝全运会。阿伦塞孙纳拉书记在看望老挝留学生时提出4点寄语，强调团结协作，加强组织建设，保持思维与时俱进，并要求学生掌握至少2门语言，以提升国际竞争力。访问期间，占巴塞省工商会捐赠了家乡咖啡产品，随行企业西苏扎伦集团则向留学生协会提供资金资助及实习岗位。此次访问进一步巩固了老越友谊，并为在越学子未来投身国家建设指明了方向。3. 塞松本省农林与环境厅办公大楼建设项目举行奠基仪式。5月12日，塞松本省农林与环境厅办公大楼举行奠基仪式，省农林厅厅长普乔因塔旺及施工方负责人出席。该项目总投资约 239.49 亿基普，由彭系阿努勒勘测设计与建筑有限公司承建。大楼为2层现代化永久性建筑，规格为46乘 18.5 米，内设26间办公室及大型会议室，并配备全套办公家具。项目预计工期2年。此次办公大楼的建设是塞松本省提升农业部门基础设施的重要举措，旨在通过改善办公环境，进一步提高行政效率及为民服务水平。4.
老挝与澳大利亚合作开展万荣酒精饮料安全宣传活动。5月7日至10日，老挝卫生部在澳大利亚政府支持下，于万荣县开展酒精饮料安全宣传活动。此举旨在吸取2024年6名游客因甲醇中毒身亡的教训，提升公共卫生安全。活动通过走进校园、深入酒店及在火箭节设立展位等方式，向200多名师生、当地商户及游客普及甲醇危害及安全饮酒知识。项目后续将重点升级国家食品药品分析中心的检测能力，配备甲醇快检包，并强化医护人员的中毒救治能力，从源头到终端构建食品饮料安全防线，杜绝类似悲剧再次发生。5. 博交省警方抓获230名跨国电诈嫌疑人。5月上旬，博交省警方在会晒县和东鹏县发起扫黑专项行动，成功捣毁多个电信诈骗窝点，累计抓获犯罪嫌疑人230名。嫌疑人构成极其复杂，涵盖中国、老挝、缅甸、菲律宾、马来西亚及印尼等多国国籍，其中老挝籍106人。行动中，警方缴获了大量作案用电脑、手机和 SIM 卡。目前，案件正在进一步审理中。警方提醒公众，犯罪分子正通过国际网络进行诈骗，应警惕赚快钱的招工陷阱，并加强对个人信息的保护。6. 沙耶武里省巴莱县南鹏红洞穴佛像遭洗劫破坏。5月11日，沙耶武里省巴莱县著名景点南鹏红洞穴内发生佛像遭破坏事件。据当地僧侣报案，歹徒为盗取财物，暴力损毁了洞内多尊佛像。南鹏红洞穴是当地民众心中的圣地，每年吸引大量信众浴佛祈福。此次破坏行为引发了社会各界及当地村民的强烈愤慨。目前，当地政府和公安部门已封锁现场进行取证，全力追捕涉案嫌疑人。7. 沙湾拿吉省平县集中销毁非法采金工具。5月11日，沙湾拿吉省平县政府举行仪式，集中销毁了一批依法查获的非法采金及盗采矿产设备。副省长坎佩西本黄出席仪式。此次活动旨在彰显当地政府保护自然资源、打击乱采滥挖的坚定立场。平县县委书记普拉塔纳·彭马哈塞及相关职能部门、治安部队代表共同见证销毁过程。政府重申，将持续加强对非法采矿的执法力度，严防国有资源流失，并保护生态环境，确保全县社会经济发展稳定有序。8. 乌多姆塞省孟混县因暴雨导致多处施工变道被淹。5月12日，由于连续多日降雨，乌多姆塞省孟混县境内河流水位上涨，导致多处桥梁施工点的临时绕行便道被洪水淹没。相关部门特此提醒，近期计划经过该地区的出行者，请注意预留更多的行程时间，并实时关注天气预报。在通过受灾路段或施工区域时，务必谨慎驾驶，确保生命财产安全。以上就是今天的老挝新闻，欢迎点赞、评论和订阅，我们明天见。